现在所有的部件都拿出来了，开始装配。装配特别简单，充电器、电线接上，然后再把电焊机的焊把子接上，基本就完事了。这是充电插口，插上电以后，蓝色紫灯点亮，充电中。这个地方显示充电中，这有个电源开关可以打开的。长按电源开关都打开了，里边有些菜单啊，预热、焊接方式、手动、间隔时间、触发时间都可以设定。这里面有开关，这下面有几个按钮可以设定啊。现在电已经充满了，咱们现在焊接一下试试。首先把焊把子安装上，焊把子没有方向的，插上就可以了。电缆线很粗啊，然后把触发开关接上，胶彩的，这线特别长啊，放地下完全没问题，最少有2米长。好嘞，插上了。首先把电池放到格子中，安装的时候看好支付机，然后把电池串联起来。电池打磨一下。现在开始焊接电池，刚才试了一下，这个已经焊上了，开始焊第2个。看一下焊接点的效果，效果特别好。现在6组电池全部焊完了，看一下焊接效果啊，全部焊接到一块了，拽都拽不下来呀，特别结实。这个电焊机可以调档位的，现在用的是5档，一共10个档位啊，5档就已经焊得特别结实，最高可以焊1毫米的厚度，所以说有了这个电焊机，维修个锂电池就特别方便。以前没有电焊机，拿电烙铁焊的，特别难看。现在有电焊机，像电动工具的锂电池，如果哪一节坏了，自己更换一下就可以了。